大家好，我是王二哈。今天带来的电影讲述了南极地下藏有异形怪物的故事。故事发生在美国的一家考古公司，他们竟在南极地下检测到有一座大型的金字塔。公司老板老王惊了个呆，于是他打算组建一支队伍，邀请了精通南极生存经验的翠花以及对考古非常在行的狗蛋。开会的时候，老王就说了，南极冰川下有金字塔，那是必有妖孽，要是咱们能发现点未来科技或者挖个外星人，那就是小母牛坐上飞机牛逼到天了。但是女主翠花却不太乐意，南极本来就危险，现在还外加一个外星科技的金字塔，我是一定不会去的，多加20万去不去？哎呀，死鬼去！就这样，一群人向南极出发了。而在这个时候，一只外星人的飞船来到地球的上空，对着南极发射了一道耀眼的激光。这道激光打穿了南极1000米的厚冰层，并唤醒了藏在金字塔底端的异形大虫子。这位异形母后刚被唤醒，就开始无精受孕产蛋蛋，一场危险的探险即将来临。这边到达南极的异形人一眼就看到了数千米的大洞，众人一合计，也不知道是谁打的洞，貌似很深，但是不钻白不钻，异形人就开始一路向下。到了地底，他们还真发现了金字塔的入口，一个黑色祭坛一样的巨大城堡。异形人就这样闯了进去，在金字塔内，他们发现了类似是存放棺材的墓室，这里有着祭坛一样的石台以及数具尸骨。就在众人研究的时候，老王又发现了一个洞。作为老流氓的他表示有洞必须要钻于是他带着翠花等人继续往下探索。在洞底，他们发现了3把外星武器，虎了吧唧的老王也不管什么机关，就直接把3把武器装进了包里。这下可完犊子喽！基地传来了异动，上面墓室里传送上了好多巨型蛋蛋，还从中飞出了巨大的有尾抱脸虫，向着众人的脸热情地抱了上去。而此时的地表，外星人铁血战士已经到了，屠杀了公司的地面人员。杀完后，他们发现金字塔里有人动了他们的武器，这下可不开心了，直接下去开始追杀老王一行人。虽然老王他们拼命的反抗，奈何铁血战士有强悍的体魄和高科技的武器，2-3下就把战斗人员们打包一起送走了。就在翠花和老王也要领盒饭的时候，一只长大后的异形突然杀到，直接锤翻了其中一只铁血战士。就在此时，另外一只老铁也赶了过来，2个怪物是大战了300回合。但是可惜异形的血具有强烈的腐蚀性，直接弄坏了铁血战士的武器。就这样，第2个老铁也被弄死了。完成了这次双杀后，估计这个异形也算得上是异形界的骄傲了。画面一转，第3只老铁遇上了逃跑的翠花异形人，二话没说，一招夺命锁喉手就送老王领盒饭了。这下的翠花和狗蛋是疯狂的逃跑，而在这位铁血战士身后，一只异形偷偷的摸了过来。我们这位老铁都没有走位，反手就是一巴掌，异形的脑袋就掉了下来。看到这精良的装备，这位铁血战士估计非富即贵。画面一转，狗蛋和翠花来到一间密室，这里记载了古老的文明语言。狗蛋看完翻译道，地球只不过是铁血战士试炼的地方，老铁新人们把刚刚成年的孩子送过来历练，每100年来一次，而异形就是他们猎杀的对象。能杀死异形的战士就算通过了成人礼，而人类只不过是异形出生的孵化器。2人刚看完，倒霉的狗蛋就被异形拖走当口粮了。浩浩荡荡的异形人此时就剩下翠花。之后铁血战士和一只异形找到了翠花，就在异形扑向翠花的时候，撞上了举起的枪口死了。看到这一幕的铁血战士惊了个呆，我们老铁新人想杀一只都难，你居然能单杀他，敬你是条汉子，给你个大拇指。于是为翠花做了一个长矛和盾牌。之后铁血战士从裤裆里掏出了一只大炸弹，企图把整个金字塔里的蛋蛋摧毁。但是他们没想到，长大的幼虫们已经放出了往后，伴着一声巨大的爆炸声，铁血战士带着翠花乘着雪橇飞出了地面。之后铁血战士在翠花的脸上刻上了神圣的勇士标志。这边刚刻完，异形虫后就从地底破土而出。这位小老铁是勇敢上前就是干，奈何人家穿了3级甲和3级盔，极其耐揍，2-3下就戳穿了这位小朋友。一旁看在眼里的翠花是急在心里，关键时候他将快要掉进海里的铁罐绑在了异形虫后的身上。就这样，大虫子沉入了海底。战斗结束的翠花跪坐在小老铁身边，十分伤心。就在这个时候，他身边突然出现了一帮外星人，其中的组长看到了翠花脸上的标志，送给了翠花一个勇士象征的3叉戟，之后就把他儿子的尸体带上了飞船。但谁也没想到，在飞船上死去的小老铁肚子里竟然也被寄生了一只异形，一飞船的人就此遭殃，细思极恐电影在这里才真正的结束了。这部2004年的《铁血战士大战异形》是科幻题材里里程碑级的电影了，拿奖是拿到了手软。二哈为大家仔细的捋了捋这类题材的电影，
异形类的有异形、异形2、异形3、异形4、复活、异形 X、异形公园、异形深寒、异形之血、普罗米修斯又称异形前传。铁血战士系列的有铁血战士、铁血战士2、异形大战铁血战士、异形大战铁血战士2，以及2010年上映的新铁血战士。不知道老爷们看过哪部呢？好了，今天的电影就到这里了，老爷们点个关注，每天一部好电影。我是王二哈，我们明天再见。